我是河神何远川。有人落水了，别去，你会被河下冤魂困住的。我就是溺死的，不能见死不救。啊，小月，我也是服自己了，总是拿你没办法。完了，因为那个女人我又被降修行了。跟他有什么关系啊？我是神，不能插手人类生死。救人一命胜造七级浮屠。冷吗？嗯，以后冷了就让我抱抱你。帮我查一下舒小月的生死簿。这女娃溺水命，现在是你那儿的水鬼吧？我想让她早点投胎。你让她快点找人超度呗。做水鬼太冷，不想让她等了，用我的神格换她投胎吧。回来了，昨天跑哪儿去了？你怎么了？我不想你忘了我。你怎么也像我一样会脑袋滴水了？我怎么飞起来了？远川，远川，你本水鬼，修行多年升为河神，没了神格可是要做回水鬼的哦。人间轮回之苦够你受呢。人间有他不苦。河边风景就是美啊。你好，我叫何远川，是你的学弟。这个笑容好熟悉的感觉啊。